我们新房的全屋设备都是从国内买过来的。今天咱们装空调，咱们期待已久的自来水也来开始动工了。美缝加了几个班，也给它打完了。咱们的 WiFi 无线网也给它牵好了，现在就等着入住了。装宽带的来了，它这个线很远，从大路边上，然后一路拉进来。现在在开始装宽带。装好了。现在咱们也是有宽带的人了啊。现在去物流公司看一下到了什么东西，看一下这个吸尘器到了没有。吸尘器到了的话，咱们就可以把吸尘器拿回来，可以开始做这个美缝了。大家觉得我自己做美缝能不能做？大家猜一下。这个是我们的吗？好像不是。没有。哦，这全部都是我们的，这么多。有那个电视。这个是灯吗？柱子的灯哦。这么多。没拿这个来绑啊，绑一圈就这样去啊。能绑这样啊 ？OK， 你可以。拿嘛，小小的就拿走。会不会要把我们的电视压坏了？走。下次不要拿这么多了。下次他们自己送了。我只是把现在急用的拿过来而已。到喽，拿下去。这个是我们柱子上的灯，这个大柱子上的灯。啊，在他头上。这个是我们走廊上的灯，这样做的灯。是那个老板椅。是什么？吸尘器。哦，吃灰的。你打开干嘛呢？你用吗？哎，先不用，等一下脏了。我们要拿来抓那个做这个美缝。我们要开始用这个什么东西吃灰的。这个怎么是吹呀？吹的。这个是吹的，不是吃的吗？上错方向了。你就做美缝啊？哦。今天晚上加了个班，做出来就是这个效果。今天一共弄了3间屋子，加班加点的干了2天，咱们把客厅、3个房间、厨房的美缝都全部已经打好了。来了，终于来了，终于啊，等了1个月啊，来安水了。一个小挖机，让他们去看要从哪里挖了。哎呀，开心。这个装水的属于出师不利哦，刚刚从车上下来就卡在那里了，现在动弹不得。我看来今天玩不了工的。那我怎么做？来一个烂摩托。吓我一跳，好可怕！一个挖，一个看一下到管子了没有。
一不小心，等一下拔管这也挖掉了，就完了，要等几年。又来，不是来偷，这是我舅舅和我舅妈的。以前要来这修房是他们2个哎，所以今天来一点我们一点的木头脆烧，就是冬天啊冷，不给也不好嘛，在这也多得很，那我们来一点回去，不天天来拿就可以了。亲爱的，我今天的自来水做不了了，这个车都冒烟了。小心点，小心点，小心点！你要把人家这个桥弄倒了。车会不会碰？来不？哎！看安空调的师傅他们也来了，车进不去。他们这个挖机不是冒烟就是皮带掉了，这一会儿又出问题，一会儿又出问题。今天一天他们也没有搞什么活，估计明天才能弄了。开始装空调了，里面还有气啊，好压的。车起不进来的，车卡了，车卡在这儿了。现在在装这个房间了。这个也是放墙上吗？这个不放墙上，放地上。这个放不了墙上。还有这么大的，怎么放墙？这个漂亮。这个怎么上墙？让高兴扛着。你扛的。这个是客厅吗？对，放在那个角。放在那个角。放那个角。现在挖机坏了，只能人挖了，挖机坏的人挖，工人挖。客厅的大空调装好了，现在就只剩还有一个房间的小空调了。现在咱们地面的美缝做完了，空调也装好了 ，WiFi 也装上了。水的话，今天肯定是玩不了了，明天不知道能不能玩。现在是制热，今天晚上就不会冷了。这里的也安了，这个也装好了，也试了，所有的空调都试了一遍，没有问题。就这个房间的插座没有试，因为这里没有插座。明天如果有时间的话，我就上去把这个插座给接好。我们入住新房已经进入倒计时了。